你们两个先回去，我去找人。好，广州方面的事儿一定得小心。好，得注意啊。好，别出事。好，贺总先出去了。哎，出去吧。 为什么要开除艾清芬？报纸你没看吗？他给公司造成多大损失？就算我不开除他，董事会一样会开除他。你少拿董事会当借口，这件事情根本就没有调查清楚，也没有危机公关，董事会根本就不可能那么快做决定。是，是我要开除他的，怎么的？你昨天答应我的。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剪彩，其他什么事我可没答应你，你得搞清楚了。 你这个小人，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我。现在后悔了，不是当初你哭着喊着要跟我在一块的时候了。我说你是活该，他现在这个下场，完全是因为你。新闻也是你放出去的。哼，我还不会因为一个女人往自己脸上抹黑，他自己得罪人了，我顺水推舟而已。小人！ 这天变得也太快了，昨天还歌舞升平呢，今天就人间地狱了。哎，老夏，老实交代啊，这事是不是你干的？你去，你怀疑我干的，我还怀疑你干的呢。对，你昨天围着那些记者转来转去的，你干什么了？你胡说什么呀？我那是为了上镜。行行行，别吵啊，别吵，这还分析不明白。 这很明显就是林小姐的老公报复艾勤奋，我跟你们说啊，这男人的嫉妒心理比女人厉害多了，特别是那种成功男人，越成功他越自卑。不是去年不是有一新闻吗？说是一成功男人雇了一帮人把一那个哎，停了。你干嘛去啊？詹总说让我回家等消息，这就回家了，太快了吧。 秦奋，你放心，这件事情一定会查得水落石出的。我有一个朋友专门做公关危机的，我已经跟他联系过，看看他有没有什么办法。对呀，不是还有林小姐吗？她已经去找贺总了，没准她一求情，这事就过去了。谢谢你们，我没事儿，别因为我这件事影响了你们的心情。再说了，我又不是走了就不回来了。 开除了，反正还没最后确定，说让我回家等信儿。不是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，你不是刚升职吗？不都爱总了吗？都，这怎么了？这是。回头你买份报纸看看就知道了。人家报纸上报道说我们用返修车出租，今天早上几乎所有订单全给撤了。什么返修车？ 其实就是其中的几辆，而且已经经过检修了，质量上根本没问题。可是报纸这么一报道，我们再解释也没用了。你说怎么这么多倒霉事都让你摊上了？哎，兄弟，别往心里去，这事儿不还没定死吗？这还有机会。那林星还在那儿呢，啊，心若在，梦就在，大不了咱从头再来。 哥们儿，陪你来喝酒。哎，啊，
先过去。林星，让我过去找他一趟。那行，你去吧。啊，哎，慢点啊。脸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是他打的吧？其实他说的挺对的，都是我自作自受，一步错步步错，最后还要连累你跟我一起遭殃。这个，你拿着。什么意思？这次都怪我，但是打定主意要开除你。我本来以为这次可以帮着你出人头地的，可没想到最后还是我连累了你。这里有10万块钱，我知道你最近很困难，你先拿着用，如果不够，我再想办法帮你凑。你知道我不会要你的钱的，收起来吧。再说这件事也不怪你，当初要不是因为你，租赁部根本就做不起来。这次我们真的已经努力了，是没想到最后结果还是这样。也许我天生就没这个命了，现在失败对于我来说已经不是事儿了。那你打算接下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就怎么办，路都是人走出来的，更何况我现在已经有工作经验了，还当过经理，比以前更好找工作。出的事儿定了，定了。我先回去了，你也早点走吧。秦奋，那个新闻可能是我给漏出去的。你？是我对不起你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怎么回事啊？就那天有个客户来租车，他一眼就看出是返修车。我就把检测单拿给他看，正好店里有人叫我，我就回去了。等我再出来的时候，检测单和客户就都不见了。那你还记得那客户是谁吗？客户正好前经理的男朋友来，我光顾着跟他聊天就忘了问了。周展明。对。那你回来的时候他在哪儿？他也走了。你不会是怀疑他？这件事你别跟任何人说，我被开除的原因有很多，不光是这个。但是如果你把这件事告诉别人了，你也完了。
知道吗？